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的频道。那融入考试已经考完几个礼拜了，然后想说趁还有一些记忆的时候，今天来细部分享一下各个考科我大概是怎么准备的，用的是哪些工具。在之前我先消毒一下，并不是说我的方法很棒之类的，因为我都考很低分，只是说有可能刚好我使用的工具对你来说是有帮助的，你是有兴趣的。那我把这些细节给分享给大家参考。那如果合用，就可以刚好很适合拿去用。那无论哪个考科呢，我觉得我的准备心法就是以终为始，就是我最后要达到的目的只是考过，只是要6分，跟这个目的没有太直接关系的，我会放弃；或者投资报酬率太差的，我也会放弃。接下来我们就一科一科来分享。那之前影片有提过，就是其实我是当做5科在准备的，我并不是当做合语学习这样一个科目在准备，所以5科我个别有不一样的方式去做类似各个击破。那首先呢，一开始我先来分享最单纯、最简单的，就是阅读。阅读通常是大家觉得比较容易通过的，那我考了以后也是这个感觉。那阅读呢，我准备的方法也很单纯，就是拼命的刷考古题，一直刷到后来，你自然就会看懂更多字，然后就会了。那在这边有一些很重要、很 tricky 的点，你每刷完一个考古题，你势必会有很多看不懂的单字，然后你想把它记起来，想把它背起来。那背单字呢，我使用的是 Anki 这套软体。那这套软体你在网络上可以找到很多的资料，因为它已经是一个很成熟的软体。那这个软体呢，是根据艾宾豪斯的记忆忘曲线来设计的。简单来说，就是你刚学习到的单字，你在短期内必须要再次的复习。一旦呢，它被放到长期记忆区里面，你就比较不容易忘记。大概是这个原理。那再讲讲这个软体，这个软体呢，在各个平台都是通用的。例如说，有 Windows 版，有网页版，然后有手机 Android 版，有 iOS 版。那就我所知呢 ，iOS 版好像是要钱的 ，Android 版是免费的。所以我们平常呢，就是用电脑练习考古题之后，再用电脑的 Windows App 把比较关键的单字加到我的单字库，然后每天就是复习我的单字库。那加到单字库这件事情呢，我自己有一个很 tricky 的做法。例如说，我一开始写第一份考古题，大概90%以上甚至更多单字我都是看不懂的。那这时候我并不会把整篇文章都放进我的单字库，主要原因就是回到我刚刚一开始说的，就是以终为始，就是我真正目标是要考过这个考试，所以我只要记得，我只要看懂那些关键单字，我这一题就会了。所以我只需要背那些关键单字，而不是整篇文章。那随着题目越写越多，你很快就会发现哪些单字是通常都是很重要的。所以我的单字库里面就只会承载这些关键单字。那你回过头来看呢，你会发现这些关键单字跟一般的学习和文的书会差非常多。例如说，你学习和文的书，可能一开始在学人称代名词等等的，然后这些单字你可能完全都不会，但你阅读这些就是可以考过。所以这是我觉得一个很 tricky 的点。然后再来就是我强烈建议这种单字库由自己来创造，你不要去背人家已经建好的单字库，因为我常常在复习的时候，我看到一个单字，我会联想到那个文章的前后文，然后我就更容易去理解跟记忆这个单字。所以我觉得单字库由自己来创造会是比较有效率的学习方式。那再来讲讲下一个点，以我来说，有些单字常常就是看了很多次，但就是不容易记起来。那我的做法是呢，我会把这个单字丢给 ChatGPT， 请他告诉我它的字根。那在某方面来说，我会因为他告诉我字根，我比较好去拆解那个单字，以后就突然变得比较好记忆了。那并不是说我本来就知道那个字根或是什么原因，但经过他的这样拆解，我脑中就有多了一个故事，那就比较容易记忆这个单字了。这是我自己的感觉跟心得，分享给大家。那接下来就来细部讲讲我怎么使用 Anki 这套软体。比较 general 的部分的资讯，大家可以自己去搜寻。那我这边就讲针对融入考试有哪些部分是不一样，我是怎么做的。那首先呢，你可以在它的官网上面搜寻到大家已经做好的单字卡。那我的概念是从大家做好的单字卡里面去挑出我觉得的关键单字，放到我的单字目录里面，大概是这样运作的。这样我就可以不用再去想办法生出它的声音档，就不会有这样的问题，就很方便。所以呢，我们首先要找到一个比较完整一点的单字卡。
我下载使用的是画面上的这个，就是今年还有在更新的。那我觉得这个的单字的词库还蛮多，还蛮丰富的。汇入了以后呢，你就有一个这样子的单字库，但这个单字库不是你的，你要建一个属于你自己的单字库。我平常会做的就是浏览这个全部的单字库。例如说，你想找一个字叫 neat， 就是 Word 栏位是 neat 的这个字，找到以后呢，我会把它复制到我的单字库。那最奇妙的是，我在 Anki 资料软体找不到一个很好的方法复制那个卡片到别的单字库，到别的排组。那后来找一找，我找到一个外挂，感觉比较方便一点。那我不知道是不是内建就有这样的功能。这个是我装了外挂以后才出现的按钮。那它就打开这个卡片，然后复制到另外一个排组，然后点新增，这样子我就搬运了一个单字库到我的排组。再搜寻一次，你就会看到2个。分别在不一样的排组里面，这就是我平常比较常做的事情。Anki 它有一个就是大家可以上传自己做的外挂的网站。那我在这个网页上面下载的是这个 Copy Note Content to New Add Window。那我装了这个外挂以后呢，我就多了刚这个按钮，可以方便我把卡片复制到另外一个排组，大概是这样做的。那随着这样子累积，我的单字库的量就会越来越大，然后每天就是无论是用电脑啦，用手机就可以去复习我自己的单字库。那它有它自己的一套的演算法，你就照着去复习就可以了。大概是这样子。以上就是我准备阅读考试所使用的主要的工具跟一些心得。基本上我觉得阅读这样准备就还蛮 OK 的。然后因为其实不是真的在背单字，只是看得懂这些字而已。真的要写要说，其实也是写不出来，说不出来，也听不懂，所以只看得懂而已。那如果只看得懂的话，我觉得是蛮可以速成的一个部分。那接下来分享听力，我大概是怎么准备的。那就像我前面挑战影片说的，听力我觉得一开始策略有一点点不太正确，后来做一些调整。那阅读单字库呢，是正面是它的文字，背面就是它的英文，就是它的翻译。那听力呢是正面是它声音档，那背面呢就是字的样子跟翻译。我觉得一开始策略呢，我都是放单字，就会让我练习我听得懂比较多的单字。那到后来觉得这个方法不太可行，不太正确，因为我听得懂那个单字，但那个单字出现在文章里面，我就几乎完全听不到。有可能是因为它的连音，有可能是因为它很快带过那个字。然后听力的时间又很紧凑，你没有办法一直去重复听，找出你听得懂的字，所以这个方法就变得不是那么有效。那我后来调整一下，我的做法是不是放单字在单字卡里面，就改成放短句放在单字卡里面，就是我的正面就是它念一段短句，背面就是它的这串文字还有它的意思。那执行上怎么做呢？因为我必须要有这个短句的音档，所以呢我就找到一个很棒的网站。那还好现在真的是 AI 蓬勃发展的时候，那有可能我录完这个影片的过几天过几个月就有更棒的工具出现，也是非常有可能的。那我现在就先介绍一下我找到的这个网站。那这个网站呢，它其实使用方法超级的简单跟单纯，就是注册一个账号，然后你把你要发音的文字贴在这里，然后你还可以选是要男生声音还是女生声音，然后它的语速等等的，然后按下转换以后，它就马上变成音档。那这个音档呢，你就可以放到你的单字库里面，就这么单纯简单。那唯一的问题是，免费的它是有一定的使用额度的。那有一些小小的技巧可以绕过这个方法，一个就是 VPN， 就是你在这个国家到达额度，你跳到另一个国家，马上额度就 reset。那还有另外一个小技巧，如果你没有 VPN 的话，就简单来说，就是你的 Google 账号是可以一个变成100个的。不知道的就是在私讯来问我。所以有了这个工具呢，就可以很方便的建立你的听力单字卡。那我是怎么挑出这些短句的呢？我是把考古题的逐字稿丢给 ChatGPT， 就是告诉他这是一个考古题的听力的文本，就请他去想象、去模拟这个文章可能会问哪些题目，那这些题目的关键句子会是哪些？他可能从一个文章里面挑出5到10句，我就把这5到10句建立在我的单字库里面，然后每天一样就是练习这些单字库。那这个是我对听力的做法。至于听力考古题，我怎么把逐字稿给截取出来？我查了网络上很多的方法，因为现在 AI 工具很发达，那很多都是要付费的。最后我找到一个免费又很快的方式，是一个 Python 的工具 Whisper， 它基本上就是下指令，它就可以马上把它产出来。
这边有一个比较需要注意的重点是，那个输出资料夹的结尾不小心加了斜线，加斜线就会马上有一个错误。那它就是这样，它就是像下一行指令，然后它就产出，就非常的单纯。这就是我产出逐字稿的方式。那逐字稿我把它放在我们的网址上，大家可以看说明栏的，会提供连接，这样你就不用一篇一篇转，我都帮你转好了。听力准备考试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我觉得考古题的数量不够，就是网络上的考古题大概就是那些，然后你练习完了就可能就没有了，这是我觉得比较大的一个问题。那我当然也曾经想过，就是每天重复的听那些考古题。那我发现这个方法是超级没有用的，因为你已经做过那个考古题，你听到一点点的字，你就会脑补完整个考古题的内容，所以你并没有办法很认真的专注在听力去把里面的字给听出来。你的脑袋已经知道他要讲什么，所以就会懒惰，所以你就没有办法去真正很专心来练习听力。那如果是单字卡的短句的话，我觉得是还蛮 OK 的，就真的有练习到听力这个部分。好，这是我在听力的做法，所以基本上一样，就是刷考古题。那以我自己的状况来说，阅读对我来说是比较容易填压的，那听力是比较难真的填压进去脑袋里面的。就是对于河语的语速、发音，它的模式，脑袋需要一定的时间来养成这样的类似肌肉记忆的感觉，就是可以很下意识的就听懂。这是我觉得是需要一些时间去培养的。以我自己的状况，很难在短时间里面去把听力的这个技能给直接拉起来。我觉得它是一个需要时间去 cooking 的一个过程。好，以上就是我准备听力的一些工具跟一些心得。好，接下来讲讲写作。那我准备写作的方式，就如同那个挑战影片里面提到的，我开始先学习了文法。这个是我在练习阅读跟听力没有学习的，那时候我是完全不知道任何文法的。那写作我必须要知道一些基础的文法，我才有办法真的把文章给组建出来。所以一开始我学习文法，但文法我并没有学得很扎实，我就是大概知道这样的东西，然后大概知道有一些变换型，然后它的动词会因为怎样会放在哪里，大概是这样子的模式。然后我就开始写考古题，然后透过写考古题的过程中，一样我会慢慢的累积出自己的 pattern， 就是我知道看到这个题目的时候，我脑中会套什么样的句子，可以拿到分数。那在写作的准备，我大量的使用 ChatGPT， 在写作上它真的是一个很完美的工具。我一开始先把写作的评分方式告诉 ChatGPT， 然后我把考古题尽可能的喂给它，然后它就可以根据这些考古题去延伸，去创造更多的写作考题给我。那基本上我觉得是蛮 OK 的，就是用起来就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它可以一直产出还不错的题目，只是可能比较没有那么有创意啦，但我觉得还是练习还是蛮够的。然后我就直接在 ChatGPT 上面打字，然后它就可以帮我评分，这样对于写作的准备，我觉得就蛮有帮助的。那我觉得写作可能也是一个比较可以速成的，就是比较可以填压的一个考试。然后写作要特别注意的是，练习的时候是打字嘛，但是实际考试是用纸跟笔写，所以也别忘了要练习，就是用手写的这个感觉。有时候打字记着那个单字，手写的时候都会卡住，这也是蛮有可能的。写作很单纯，我准备方法大概就是这样子。所以写作相对来说是比较不怕没有考古题的一个考科，因为 ChatGPT 可以一直升。好，接下来讲一下口说，我怎么准备口说的。口说的话，我蛮建议跟写作一起准备的，因为在练习口说或是写作的过程中，我组建出来的句子跟使用到的一些动词啊、名词啊都很相近，所以我等于是归纳了一些句子的模板，套用在写作跟口说上面。那例如说问到运动，我通常就只会 Bubo 跟 Yoga 瑜伽，就通常就只会回答这两个，就是很特定的某一些种类里面，我就固定都是回答这个东西。例如说电影，我就统一回答哈利波特；书统一回答哈利波特，就是慢慢归纳出自己的一些标准答案，同时可以套用在写作跟口说上面。所以这两科我觉得一起准备是蛮有帮助跟效益的。那我一开始很天真的呢，想说用 ChatGPT 来帮助我练习口说。那 ChatGPT 呢，要使用付费版本的，因为有付费版本，它才有进阶语音，进阶语音才有办法真的一问一答，很流畅的对话。如果是没有付费的，你
进阶语音功能，一个月好像只能用个10分钟之类的，一下就没有了。那一般的语音呢，它的反应非常的迟钝，然后回答也通常不是你想要的对话模式，所以 ChatGPT 必须要付费才有这样的功能。那 ChatGPT 呢，它的进阶语音模式的那个文本，如果你是用进阶语音的话，那个文本就不能打字，不能贴任何的资讯给它，那个文本就单纯只能用口语对话把资料给输入进去，就只有这个模式。所以为了要把所有考古题输入那个文本，我把考古题的中文版本全部念给他，几十题吧，20、30题那个量全部念给他，他就知道考古题的方向、难度，然后大概的模式是怎样。那我再把口说的评分标准也念给他，他知道口说是怎样评分的。那这样他就有很完整资料库，他就可以帮我出新的模拟考题，甚至可以针对我的回答去做评分。那一开始用的，我觉得还蛮开心的，可是很快的会发现，它那个可能是因为文本的量已经大到一个程度，所以它的反应会变得非常非常的慢。然后除此之外呢，它对我的输入，它并没有很准确的 catch 到以外，它也没有办法做评分的，就是它评分已经都乱掉了。那我发现有一个 ChatGPT 有一个问题，有一个很明显的问题是，它并不是设计用来做语言学习的，它是用来设计跟你对话的。所以当你讲得很不标准或讲得很烂的时候，它已经帮你脑补了，就是它想办法听懂你在说什么，所以它用异于常人的智慧的方式听懂你在讲什么。所以有可能你这样的表达在考试是不 OK 的，考官根本就听不懂，但ChatGPT听得懂，而且它已经自动帮你脑补给纠正了，所以它甚至会给你还不错的分数。这个是我觉得ChatGPT 比较大的盲点跟问题。不过有一个可以不用担心的是，因为每一个口说题目是12分，但是发音只占了1分，所以并没有这么严重。最重要的是还是要听得懂题目，方向有回答对，这个会比较关键。因为方向错就直接0分，方向对还可以熬一熬，文法错你扣一点点啊，然后用字错啊扣一点点，发音错扣一点点这样，但至少你就是有分数。所以听懂还是最重要的。口说我自己把它拆解成三个能力的组合。第一个就是听懂题目，这其实就是听力的能力。第二个是组建句子，在脑中组建句子的能力，这其实很像写作，但写作还有纸跟笔可以具象化写出来，口说没有，你要在脑中把它组建出来，然后就是文法、单字要挑什么组建好。第三个我觉得是很容易被忽略的一个能力，就是你已经组建好了，你要把它念出来。我自己发现这个坎比我想象中还大，就我脑中的句子都已经组好了，但是我竟然没有办法把它读出来，并不是卡在我不知道那个字怎么发音，就是要把脑中组建好的句子给讲出来的这个过程，对我来说是蛮卡关的。所以这3个部分呢，我有特别就是分开来加强。第一个就是用听力的模式在练习嘛，就在听力那边已经复习了。第二个就是在写作部分我已经有练习到。针对第3个能力呢，我有特别加强。因为在学习语言啊，会很多人说啊，你可能平常上班工作你就听一些和文的东西，和文电台啊、慢速的等等的。但对我这种短期内要速成的这种东西，对我来说是完全没有用的。所以我的做法是，就是我把口说可能会回答的句子，一样透过刚刚田里说的那个转语音的网站，把它转成语音档以后，到 YouTube Music。那这样子我上班我就可以无意识的一直重复听那几十句。有可能我考试会讲的句子，那听久了，我对某些特定句子的 pattern 的语感就会比较顺。然后我可能只是变化里面的动词啊、名词，我觉得这应该是蛮有帮助的。就是在第3个步骤，把脑中的话想要讲出来的那个过程，会比较顺跟快，不会卡词，不会一直卡，然后要重录。好，这个是我准备口说所使用的一些工具跟想法。那接下来分享一下我 KM 怎么准备的。KM 相对其他考科的准备，我相对是比较随性的，因为 KM 的准备方向不外乎2个，一个就是听力听得懂题目，一个就是一些基础知识点的加强。那听力的部分，我觉得就是从听力那边去加强，没有什么好额外去努力的了，所以我就着重在知识点的加强。那知识点的加强呢，基本上我就是把 Improve Online 的上面老师讲的那些资讯给记起来。那我实际的做法是。因为那个上课都是和文的，我根本就听不下去，所以我就快转到那个投影片字最多的那页，然后把它给截图下来，把文字辨识出来，翻译成中文，吸收这个知识点，
然后截图文字辨识的工具我知道大概有2个，一个就是 Windows 11的内建工具，一个是耐桌面板，你只要截图它就可以辨识文字。我知道的是这2个。然后 Import Online 有一个最棒就是每一个章节都有一个单字表，我觉得那单字表的帮助蛮大的，因为基本上我就是看那个单字表，然后把每一个关键需要知道的名词的意思给记起来，放到我的阅读单字库里面，就这样。所以 KM 的准备我基本上就是吸收这些知识点，然后知道多一点关键的单字，这是我 KM 的准备的工具跟方向。好，以上就是我这次融入考试的一些准备工具跟心得希望对各位有所帮助。那今天分享就到这边，如果喜欢我们就请记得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See you，拜拜。